为啥鱼不开口？找出影响钓鱼的3个罪魁祸首，教你轻松钓好鱼。明明是很好的天气，前一天呢，钓友们还在这个地方抱护，今天却一口没有，为什么呢？是什么影响了鱼的开口？大家好，我是肥虎，今天呢，就根据我的经验以及我掌握的知识，帮大家找出影响鱼开口的3个罪魁祸首，教你轻松钓好鱼。第一点就是天气的原因，气温的高低影响了水的温度，水温的变化又影响了鱼的食欲。鱼是变温动物，当气温变化比较大的时候，鱼要根据水温来调节自己的体温。在这种情况下，鱼会感觉到极度的不舒服，活动量减少，基本上不怎么吃饵料。所以在温差比较大的天气不建议钓友们出钓。如果想钓，也尽量选择一早一晚，因为这2个时间段温差比较小，温差小的时候，也许我们还能有所收获。第二个就是水质的原因，水是鱼生活的环境，如果受到自然条件的影响，可能导致鱼不开口。就好像我们这几天在水库钓鱼，上游的水比较浅，由于温度持续的升高，导致了水生微生物繁殖过快，明显的看到有一层东西浮在水面。这样的情况下会导致空气中的氧气不能向水中渗透，就造成了水中的缺氧，鱼会离底或者是上浮，或者是寻找更为舒适的地方，这也是对垂钓极为不利的。俗话说得好，水发黑钓不得，水发蓝钓鱼难，蛋黄蛋绿赶快下竿磨吃盐。第3个就是饵料的原因，饵料不在精，只在对路。清水用荤饵，浑水用素饵，秋香冬虫，春荤夏素。不要认为饵料是越贵的越好，很多老钓友用当地极为普通的粮食类作物当饵料，可能比你钓的都多，而且钓的还大。不要认为饵料配方越多越好，有的时候单开的饵料更适合鱼的胃口。前几年我在垂钓的时候，那一天的温度也是温差比较大，鱼开口不好，所以我就单开了一种饵料，没想到效果特别好。后来旁边的钓友问我用什么饵料，我说单开某种饵料，这位钓友还不相信。这就是我们钓鱼人把钓鱼想得太复杂了，把鱼想得太聪明了。不要认为饵料的味型越大越好，有的时候清淡的味型钓的鱼又大又多。以上都是肺腑之言，有喜欢的钓友可以点赞加收藏，我们下期视频接着分享。